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躺平叔，带来一些真正的中国。今天是2023年8月8号，这一期啊，咱们继续闲聊啊，聊这个网上的舆论，聊胡锡进老师，聊夹头老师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前几天啊，我做了一期关于胡锡进老师啊，他发了一个微博，提出这个重塑信心啊，要做好3点啊，什么第一点是和平，第二点是开放，第三点是法治啊，就这个意思啊，我给他总结了一下，或许啊这个意思有出入。这个节目呢，我看了一下，反响非常好啊，无论在哪个平台上面，讨论的人特别多啊，这个也比较出乎我的这个意料啊，这是我第一次啊。尝到了这个蹭流量的这个感觉啊，就是你看讨论胡锡进老师，这个流量还挺高的。当然了，我的目的并不是蹭流量，因为我确实觉得胡锡进啊这个说的值得关注，值得讨论，所以啊我把它拿出来再说一说。有很多网友评论，有的我不赞成，但是都在上面我给他留下了，有的评论就非常好。你比如说啊，有一个网友评论，他是这么说的啊，他说胡锡进非常聪明，内心非常清醒，完全知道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，只是有点没骨气，多少还有点底线。他做什么，首先看风向，发现风向符合他对正确的认知，他会使劲的鼓吹；但发现风向确实错了，不符合他的内心认知，他也顺服，但不会太积极的冲在最前面，只是保持跟上队形。从这点说啊，他还能保证枪口上台一寸，算有点良知，这点比金灿荣、夹头之类好很多。他这个评论，我觉得得回敬啊。符合我的对胡锡进的理解，当然胡锡进未必是这种人，有可能咱们理解错了。但是目前我看他这个评论非常准，准在什么地方啊？就是实际上胡锡进他心里有一套标准，他知道什么是好，什么是坏，他知道当下出了什么问题，他都知道，心里跟明镜似的。而且他也有一套标准，就是他十几年前就说啊，发的微博啊，大家可以在网上搜啊，他的微博跟他在，或者有人有截图，他说我就是可惜没有生在美国，大概这个意思啊，他非常向往，但是我生在中国，就怎么样怎么样。这个网友评论呢，就是非常准确，准确在什么地方呢？就是一旦胡锡进发现政策跟他预期的一样，他就拼命的鼓吹叫好。他有的时候啊，这个政府还没表态呢，他也是按照他自己想象的好的方向，他去雕盘。但是有的时候他就雕错了啊，政府就是不往他向好的方向去，那他吓得就把评论呢全给删掉。你比如说那个去年疫情防控期间，大概5月份吧，他就发了个微博说这个疫情防控啊必须要算经济账，否则没办法可持续，不可持续啊，不要影响，不要耽误年轻人赚钱等等啊。他那个微博他是很多，结果上面开会说了这个疫情防控要算政治账，不要算经济账，他吓得赶紧就把删掉了。这就反映出胡锡进这个人，这网友说的对吗？就是发现风向错了，不符合他内心的认知，他马上就闭口了。如果他发现这个风向，这个政策跟他的这个认知相反，就是不仅不对，还是错的。我只能这么理解啊，那他胡锡进啊，他就会就保持队形啊，不掉队就完了，他也不冲在前面。网友说他算有点良知，老粉丝都知道，我经常聊这个胡锡进，我说胡锡进很复杂，咱们叫他胡雕盘，但是好像他有的时候又会流露出一些人性出来，有很多人对他嗤之以鼻啊，把他批得一无是处，这个我觉得有点过分，就是有点过了，极端了。为什么呢？你要想一想，现在是什么个环境？你再看一看能说话的大 V，就是能说话的大 V 啊，你要不能说话的，咱就不管了。能说话的大 V 里面，谁会在这个时候说什么要和平、要法治、要坚持开放？有吗？能说话的大 V 里面没有。我说是大 V 啊，就有影响力的，你普通的 UP 主那很多啊，但是影响力毕竟有限呢。我一直提啊，因为2年前的这个时候，夹头啊和这个一个叫李光满，还叫李光什么的，我都忘了他名字了，搞了一篇文章，正好那个时候政府要搞什么叫提倡共同富裕，然后他们就闻到了风声，或者是嗅到了一些动向，马上就搞了一个文章，叫什么"吹响二次文革的号角"啊，几十家央媒那个网站转载，搞得像是政府统一行为。那个时候，夹头老师就开始疯狂的攻击民营经济，彻底否定国进民退，这民营企业家要清算。你想想，那个时候叫万马齐喑吧，万马齐喑呐，静悄悄的，没人敢说话。大 V 呢，国内没有人啊，国外更多的都是，那更是打土豪分田地了。你看看，这不就是明摆着吗？吓得这个腾讯呢、阿里马上捐1000万还是多少捐款，成立什么共同富裕基金？大家一定要想那个背景，对吧？在那种环境下，这胡锡进居然跳出来，他说啊，据我了解，据他自己分析推测，这国家政策不是这个意思，不是要打压民营经济。然后他说他还找人了，托人去问，大
听消息，好像也没这意思。你看，就在那种时候他跳出来，别的大 V 怎么不说话呢？而且政府也不表态，任由夹头这样的人去攻击，去肆意解释，就是要民营经济退出舞台。你要从这个角度看，这个胡锡进他就显得有点难能可贵。从那以后啊，那个夹头跟那个李光满好几次对胡锡进下手，批判胡锡进，大家在网上可以找那些视频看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啊，以前啊，夹头和胡锡进两人是朋友，在网上互动，而且线下吃吃喝喝的。大概是那一次之后，他们就分道扬镳了。胡锡进也回应了夹头几句，后面就挂了个免战牌。还有其他的啊，很多我不一一举例子了。我呢，有的也记不清楚，我只记得一些大的时点，对吧？大一点的事情。就说这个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人无完人。我看有很多人呢，对这个胡锡进，对吧？或者对这些舆论场的这些人要求非常高，非常苛刻，这个没有必要，因为人非圣贤，就没有完人。我们只看他做的事情、说的话有没有利于，对吧？是不是有利于社会进步，有利于民智开启？我们不能因人废言。但他说的对的，对吧？说的有利于这个社会的发展，有利于这个大家恢复信心，过上好日子，那咱们应该支持。错误的，咱们当然要抵制，继续骂。这个很简单，我们想一想啊，如果一个人啊，因为现在很多人不让说话了，已经没有人说话的机会了，跟你禁言了，能说话里面是不是胡锡进算一个大好人物？他几千万粉丝啊，这样的人，如果你把他一下就打倒了，打倒斗臭，一无是处。他说好的你也骂他，说坏的你还是骂。大家如果都是这种态度，那意思就是你胡锡进你说什么咱们就是骂。这个不就是劣币诛良币吗？连胡锡进都不说话了，那就是夹头这样人说的更多。夹头可是一句好话都没有的。所以啊，我觉得对这些人我的态度是这样的，就是他说的对我认可，他说的不对我们就反对抵制，不能因人废言，咱们就事论事啊，不能先搞立场来说夹头这个人是坏人，所以他说的一切啊咱们都不要听。我觉得这个就是极端了。以夹头为例啊，那夹头当然是坏的居多啊，他基本上没说过什么好话。但是你看那个海南儋州啊，跟那个恒大那个海花岛不有纠纷吗？环境污染，当地要把这个海花岛呢49栋楼吧，就很大的，他给炸掉。我记得啊，司马南他就做了两期节目，他是反对炸的。有人说司马南拿了很大的好处，钱啊，这个我不清楚，我不管他有没有拿好处，但是他发声不主张炸这个楼，这本身就是好的。你如果政府把这楼炸掉了，你说一拆一建，那是巨大的浪费啊，而且对这个生态的修复，其实你把它炸掉未必就有好处。他现在已经造成了这个生态的这个影响，但是他是可以修复的，有修复方案，就是要钱，对吧？怎么样把它修复？把这个灾害啊，把这个对生态的影响把它降到最低，对吧？这是可行的办法，而不是简简单单把它给炸了。那你能说夹头说错了吗？你也不能这么说。咱们举个通俗的例子啊，夹头哪天说这个大便不能吃，那你就反对什么？夹头说错了就得吃给他看，证明能吃，你这不就删人蛋了吗？所以还是就事论事。胡锡进老师啊，我们会继续观察，对吧？他很多时候发的那些东西反正都是雕盘类的，也没什么好说的，不值得关注。但是他有的地方是动向，那值得关注，值得肯定。这个夹头老师呢，最近恐怕遇到麻烦了，有将近10天啊没有更新了。他好几个账号啊，他这个国内平台上面，微博、B 站是吧，都有账号，还都没有更新。但是这个他跟人合作的那些账号还是有更新的，就是比如说好像是思月网还是什么的，那些自媒体那些机构啊合作的那些账号内容还在更新。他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咱也不知道啊，他的账号是被禁言了还是他自己不更新，这个咱们没法判断。因为你除非你是这个你登录他的账号你才知道，看上去好像不是禁言，但是有的时候禁言你看不出来。就现在这些社交媒体啊，这些网站平台它坏得很啊，你像我这种禁言他就会告诉你上面写了禁言3个月，但是有的人禁言他不写，你以为他是正常的，实际上他被禁言了。那夹头叔哪种咱也不知道，是不是有人找他谈话了，他吓得不敢更新了，那是他自己不更新，这有可能啊。要么就是平台啊给他禁言了但是不显示，这夹头自己上网怎么传都没用，那边呢用户也看不到说他禁言，以为他是正常的，这都有可能啊。网上有很多关于夹头的合集啊，刚才说了啊，就是2年前的这个时候，对民营经济喊打喊杀的时候，夹头出来说话，大家看这个视频。有些人呐，包括很重要的啊主流媒体，也引用那段话来回说，怎么说？说民营企业对我们的贡献率很大，民营企业贡献率GDP 记了个地，记了个地，地了个屁啊！贡献率高达 60% 以上，是吧 ？GDP 60%啊，这是一个了。提供城镇就业 80% 以上，
第三个是吸纳农村转移劳动力 70% 以上。啊，第四个新增就业的 90% 在私营企业。啊，第五个来自民营的税收占比 50%， 1、2、3、4、5。上山打老虎，老虎不在家打到小松鼠。我现在就想问，这个出处是哪儿？你说1、2、3、4、5是哪儿？ GDP 贡献，什么就业，是吧？什么税收？好，你告诉我这五个数字从哪儿来的。在昨天上午，改革开放40年以来呢，中国民营经济的发展迅速，概括起来呢，有5、6、7、8、9的特征，贡献了50%以上的税收，60%以上的国内生产总值，70%以上的技术创新成果，80%以上的城镇劳动就业和90%以上的企业数量，对我们国家的经济社会发展做出了突出的贡献。企业在这个国家经济社会发展中的地位和作用，现在呢有一个通俗的说法，就是5、6、7、8、9。也就是说呢，民营企业呢创造了50%的税收，60%的 GDP， 70%的技术创新，80%的就业，90%的企业数量和新增就业。夹头啊，现在百般抵赖，说他没有说民营经济坏话，从来没有打压过民营经济。互联网是有记忆的，不是你想赖就能赖。实际上我清楚的记得啊，这个非常奇怪啊。2年前的这个提出共同富裕之后啊，就是那个李光满吧，那个文章出来之后，大家都不敢说，没人给民营经济说话。后来2个月以后啊，在什么地方召开了一个论坛，在那个论坛上面有一位副总理啊，刘鹤，他就说了民营经济要大力发展，民营经济解决就业，民营经济纳多少税。我记得我当时他做了个节目，就是我就觉得这个气氛不对，宣传部门没有人出来说话啊，一个副总理在论坛上借着论坛的机会来挺一下民营经济，这个夹头啊，坏就坏在他扭脸他就不承认，说他没有。夹头老师这个德行啊，有人是知道的，大国啊，很多人对他不了解，但是咱们的邻居啊，朝鲜对夹头老师还是很理解的。大家看这个视频啊，一位来自中国的知名人士意外进入我们的视野，朝鲜人民在这儿呢欢呼金正恩，欢呼誓死保卫金正恩，金正恩带领我们前进，我觉得是展现了一种团结一心的力量。我希望不但朝鲜人民热爱金正恩，各国的人民都要热爱他们的领袖，而不要像有的国家一样，总统呢嫖妓了，总统跟女公务员有什么事儿了，人民只拿他做笑话，我觉得那样是不好的。可惜他对朝鲜的好感没有感动朝鲜官员。先生，为什么在飞机上没有让你拍照片？哎，请问你参加那个主体思想世界大会了？真是不需要你说，为什么没有让你拍照片？真是不应该，你说真是不对。OK， 你看见了？为什么没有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为什么让拍，他让我把照片给这个删了。司机，哎，朱老师，您参加那个主体思想大会了吗？我没有，我没有。没去，没有。这个可以说非常有意思。夹头老师拍马屁啊，一下拍到马蹄子上去了。人朝鲜人立马是吧？别废话，把他赶走。管你说的是什么，就是不让你说，拍马屁也不让你拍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朝鲜人很懂，这个夹头老师挺谁啊，谁惨。有一阵子不有这个网络上有笑话吗？东方大国跟哪国交战，对吧？或者比如说跟美国交战吧，人美国提出的唯一要求就是你们不能首先使用夹头老师。那夹头老师有一阵子是靠谁谁倒啊，抱谁大腿啊谁大腿断，他挺谁谁死得快。从西红柿到那个警察局局长，他跟警察局局长在一起互动啊，那个视频多了去了，那马蹄子马屁拍的，结果马上那个局长就现在在牢里啊。他后来拍那个康师傅，
把康师傅又拍到牢里去了，拍谁谁倒。那你说朝鲜人不懂这个吗？朝鲜人最懂这个，这个就有点巫术的意思，方嘛，克，对吧？也类似于那个扎小人啊，搞个小人拿针扎，还真管用。哎，所以人家不让夹头，别来玩这个，对吧？你赶紧走。你看这个热脸贴个冷屁股，夹头老师真面目大家就看见了，他是要回到朝鲜，对朝鲜是真爱。但是我就不理解了，你对朝鲜是真爱，你怎么把房子买在美国呢？老婆孩子送美国去了呢？这就有点解释不通啊。他应该移民到朝鲜嘛。最后再说一说啊，如果是加德老师自己被吓得不敢发言了，那这个咱也不好说什么，是他自己不发言的，他自己害怕，那是他自己判断，他觉得有危险了不能说了，对吧？如果是遭到封杀，这个我觉得不可取。再个咱们以前节目说过了，你平台封杀加头没有必要，现在也有新动向，对吧？平台把很多以前封杀的人呢还都放出来了，这种做法是对的，就是说你不要封杀，你要让人说话，把以前封杀那人都让人能发言，对吧？你只要有人家能发言，他自然会去批驳啊，批判这个夹头的有害言论。你比如那个以前微博上很活跃的那个叫文三娃啊，你容许人家说话，你不要动不动把人家禁言，那他就专门整理这个夹头老师的合集。这样的话，夹头老师那些死忠粉呢、那脑残粉就越来越少，夹头老师的危害就没有那么大，而且理越辩越明，大家都在一起辩论，更多的人会明白到底发生什么了，而不是简简单单的把加州老师封杀了。种种迹象表明啊，就是大家会怀疑，而且有理由，完全有理由怀疑这个加州老师啊，他是政府放出来放话的。因为大家觉得，你看他敢在那儿攻击民营经济，大张旗鼓的，毫不忌讳，一不禁言，二没人找他谈话，似乎是政府默许纵容，他是政府这个一个传声筒，或者是一条狗，或者是家奴。按照这个人民日报小编的说法，那夹头跟政府那是自己人，那大家就更纳闷了。如果你把夹头禁言了，如果你把夹头吓得不敢说话了，那大家就觉得啊，你连自己人下手都这么狠，说禁言就禁言，说要抓的就抓的，那你对外人呢，那不更狠吗？那外人万一犯了错误，或者是你不爽了，因为咱们都是外人呢，那是不是如果你对夹头老师自己人越狠，外人看着越害怕？你看对自己人下手都这么狠，因为大家都认为他就是政府的一条狗，他能够大张旗鼓的在那儿公然的，对吧，跟政府的官员，比如跟副总理，跟这个什么很多部门的这个人家公布的民营经济的这个成绩，他唱反调，他一点事没有，公然唱反调，你就不能不怀疑后面有人支持他。这到底谁在支持他？没人支持他，怎么可能这么肆无忌惮的在平台上说呢？哎，咱们随便说了个啥，也不知道说了啥，就禁言三个月，对吧？或者是禁言七天，或者把你号给消掉了。你夹头没这待遇，随便说，他后面没人支持吗？谁支持呢？重塑民营企业家的信心，恢复民营企业家的信心，要发展民营企业，这些大家都懂这个道理。但是人家害怕的是夹头吗？谁怕夹头啊？夹头那个多大能力啊？他就是粉丝多又能怎么样？他能影响马云吗？他能影响马化腾吗？哎，这些民营企业家谁怕他？怕的是他背后的人，怕的是权力，怕的不是夹头。夹头那张嘴，他就能说出花来，他就能蛊惑啊多少人也没用。夹头他本身造成的危害，无非就是造成大家思想混乱。很多无脑的小粉小红跟着后面，他们把夹头当作一个真理，这个化身代言人，认为夹头就代表了真理，夹头就是为天下穷苦人或者什么叫无产阶级代言的。你说这些粉丝都是什么脑子？这脑子不能晃，一晃就成浆糊了，一边是水一边是面粉。截止到现在啊，我还是没看到其他的大 V， 你比如说是什么金灿荣啊，还有什么一堆的啊，还出来说咱们要和平发展，咱们要什么改革开放，也要搞法治，都还没有。那你人比人呢，气死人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你要这么一对比的话，发现这胡一进老师这还算有点这个叫良知。最后我再说一下啊，因为我以前在节目里面解释过，但是老有人问，但你为什么叫夹头老师啊，叫胡一进老师啊，叫老师某种意义上是尊称，但有的时候也不是尊称，就纯粹的加个老师，这个在什么语境下是尊称，对吧？在什么语境下是纯粹是需要这么一个老师的这么一个帽子，或者是叫什么称谓，那这个要自己去判断体会。首先一个叫三人行必有我师，所以说叫老师没什么毛病，你身边有很多老师啊，他能够教你一点啊，他在某一些方面比你见识高一点，他就可以做你的老师。三人行必有我师。第二个老师呢，大家把很多日本的什么演员不都叫老师吗？这是什么意思？所以这么一说，夹头叫老师也没什么毛病啊，为什么就不能接受呢？还有第三个啊，在特定的行业特
特定的部门，人家就是叫老师，这个公务员应该知道。很多地方打交道啊，他不好说你的这个职务啊，有的就是镇局级巡视员，或者是叫什么镇处级巡视员，他级别也有，但是他也没职务，或者就是个巡视员。你说你叫他怎么叫啊？你叫胡巡视员，这好像就在官场上啊，好像就容易叫错了。还有的时候你也不知道他到底是什么级别，到底是镇处还是副处还是科级。有的人的名字叫什么什么局长，实际上他是个副科级啊，就是这个意思啊，就是说。很多人搞不清楚，就干脆都叫老师。哎，在那个政府部门呢，有的地方摸不清楚了，就叫老师。哎，这样叫老师就没错。第一个，我尊重你了；第二个，对吧？这我也不知道你到底什么级别。还有一些行业，你比如说这个电视台、什么影视，或者是总之很多行业里面都叫老师，所以叫老师这个比较宽泛，所以大家以后不要拿老师这个较劲啊。就是为什么你叫夹头叫老师啊，什么叫胡一进叫老师啊？刚才一直说过了啊，这个老师如果他说的这些东西是有利于社会发展的，有利于大家这个开启民智的，那老师这个就是尊称啊，尊重他。如果啊他说的都是有害的、歪理邪说、倒行逆施的，那给他带个老师，那这就是讽刺他啊。不同的语境啊，自己判断。所以说啊，夹头老师现在没有更新他的这个节目，这个本身也是一个风向标，值得大家关注。好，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转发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谢谢大家。